我是阿恩医师，今天为大家介绍的是，有些健康警讯其实很安静，不痛不痒，却可能暗藏风险。一名中年女性在健检时，意外发现咽喉深处有个光滑肿块，因为没有明显不适，一开始被认为是良性问题，便持续观察，没想到时间一拖，肿块竟悄悄变大，直到1年多后再次检查，才确认是相当罕见的咽喉恶性肿瘤。这类肿瘤生长慢，症状轻微，外表摸不到，也看不见，常被误认为囊肿而延误治疗。等到发现时，往往已影响说话或吞咽，传统治疗甚至可能需要切除整个喉咙，对生活冲击极大。幸好随着手术技术进步，现在已有方式能在完整切除肿瘤的同时，尽量保留声音与进食功能。提醒大家，若喉咙有肿块、异物感、打呼突然变大，或囊肿迟迟未消，一定要尽早检查，别因为不痛就轻忽，及早发现才能真正守住生活品质。